周杰伦去请教林妈妈，没有，他就是说，哎、欸，叫我，他就直接问我妈妈，哎、欸，什么时候要这个？有小姐姐要蹦出来叫一个 grandson 这样，我妈直接回她说你介绍啦，林俊杰遭推升大队群攻，林妈妈请周杰伦当媒人。接着林俊杰欢度40岁生日，除了发表新歌，也收到许多明星好友的祝福。哎呦，姐姐40岁喽。不要再03岁喽。不过呢，40岁好像是一个迈向人生另外的阶段哦。在这边呢，希望你赶快成家立业，有一些小 J J 蹦出来这样啊、哦，小 J J 蹦出来，然后以后大家可以一起出来玩。40岁了啊，长大了啊，是时候想想下一个阶段啊，啊，结婚生小孩怎么说？要碎碎念啊。怎么说那么多、啊？希望你可以还是有角度教我们一下怎么拍，然后照顾你下半辈子，下半加油。我觉得那个 Sean 李文乐跟阿杜的，感觉好像他不是只是在讲他，其实杰伦也是啊，对，就每次都是哦。他希望你很多像我加入他这样子蹦出来，对对，蹦出来加入他的。那你要问他。就怎么蹦出来？就是，他也曾经问过我妈了。哦，他就是我们自己在拍节目的时候，周杰伦去请教林妈妈。没有，他就是说，哎、欸，叫我，他就直接问我妈妈，哎、欸，什么时候要这个？有小姐姐要蹦出来叫一下这个 grandson 这样子。我妈直接回他说你介绍啦。哦，对，其实。对，要介绍。没啦，我觉得一切还是要看缘分，不会说很哦紧张，应该要站在有那个压力，可能前5年会有那个压力，因为可能那时候爸爸妈妈比较会催，然后其实过了那段时间，其实他们还看着我自己在做的事业跟成长，其实他们稍微会放松一点，对于婚姻生活是充满变化，因为我是很好奇说，很多朋友、很多 peers 跟我一样大的同学们，他们其实都有结婚了、生小孩了，然后其实。各种了，有好的也没有，有心酸的。所以现在是你这个对象还没有找到，我还没有到一个我觉得就是今天晚上不要被拍到，没有真的没有。我觉得我现在的心境吧，就是其实是放松的，我也不抗拒，我也不害怕，我就是做该做的事情，然后 embrace it， 就是随缘。但感觉你可以唱那么多演唱会，然后出那么多作品，应该体力会很好。我体力还 OK 啦，OK 哦，不错，加油，好不好？好，那随缘，但谢谢大家的祝福，谢谢。